午夜12点，妻子严雪发来消息，今晚公司加班，不回去了。我看着林木泽1分钟前刚更新的朋友圈，心中麻木冰冷。他说了谎。照片里，严雪正坐在酒店的浴缸边，解着浴袍。她面向摄像头的脸上，是我许久没见过的温柔和娇艳。结婚8年，她出轨了。原本我还能欺骗自己，假装对她的反常一无所知。可是林木泽这个情夫格外肆无忌惮，他在朋友圈发妻子的这些私密照，已经不是1次2次了。我也能猜出来，这些东西应该仅我可见。虽然妻子早就对我表现出了厌烦，可亲眼目睹她和另一个男人亲密暧昧，我心中还是会感到阵阵刺痛。什么？大作家旁边突然凑过来一张青春洋溢的脸，我连忙关掉手机，勉强露出一个笑容。没什么，垃圾短信。在林木泽第3次暗中挑衅我后，我在家里藏了个年轻女生，不是别人，是穿越而来的18岁的严雪。我看着那张既熟悉又略带青涩的脸庞，一时间恍惚。你刚刚喊我什么？大作家啊！18岁的严雪笑了笑，眉眼温柔美好。我不是一直都这么叫你吗？我这才想起来，大作家是以前严雪对我的专属称呼，可现在的她早就已经不这么喊我了。她现在只会冷冰冰地叫我林鹤。林鹤，你别没事找事好不好？林鹤，你想拿离婚威胁我？我看不敢离婚的那个人是你吧？林鹤，你一个穷写书的，现在拥有的一切不都是我给你的吗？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足？林鹤，我很忙，今晚不回家，不就是一个生日吗？礼物不是早就让人送过去了？林鹤，能不能不要再打电话烦我了？18岁的严雪故意把尾音拖得很长，气鼓鼓地捏我的脸，我才终于从回忆中回过神。你怎么又发呆了？哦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严雪用手指轻轻点了点我的鼻尖，那是她以前特别喜欢做的动作。我说，我的事不能让未来的我，也就是35岁的严雪知道，不然我就回不去了。我笑了笑，调侃她，回不去更好，少奋斗17年，直接变成霸道女总裁。那可不行。严雪站起身，很认真地看着我。我还没等到你告白呢，还没有和你正式恋爱，没有结婚，没有婚礼，也没有看到你穿上西装的样子。17年哎，林鹤，我怎么能错过跟你在一起的17年？我看着眼前这张年轻的几乎稚嫩的面孔，一瞬间有些恍惚。从恋爱到现在，居然已经过了17年了吗？真的好久了啊，久到我都快忘记被严雪喜欢的感觉是什么样子了。林鹤，在没有找到回去的办法之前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反正那个35岁的我也忙得很，都来这么久了都没见他回过家算了。不要理他，我们去私奔好吗？我看着眼前这张笑靥如花的年轻脸庞，眼睛有些湿润。18岁的严雪热烈又明媚，那是他最爱我的年纪。我闭上眼，好，那就私奔。第2天，我带着18岁的严雪在市中心玩了一整天，在商场里买他喜欢的娃娃和我喜欢的手办，在游乐园，他拉着我把过山车和大摆锤玩了个遍。午餐吃烤肉，我把烤好的肉片剪开一块块放到他的碟子里。在水族馆，我们和小丑鱼合照，喂大海龟食物。我们去唱歌，去酒吧。我拿着严雪给我的那张很久没用过的黑卡，因为全场消费由35岁的严总买单而肆无忌惮。小雪，晚上请你住豪华总统套房好不好？真的，我们家大作家现在这么大方了。灯红酒绿的舞池中，我望着她年轻美好的脸，鼻子发酸。17、18岁的时候，我和严雪都是穷学生，我尤其穷，每天靠着馒头咸菜度日。过生日能喝上一杯暖乎乎的小米粥就已经很开心了。虽然严雪不像我一样有烂透了的原生家庭，但她毕竟也是学生，经济能力有限。那时候她是那么的爱我，总会偷偷省下零花钱为我买好吃的。18岁的严雪不买新衣服，不买化妆品，每天下课就赶着去兼职，发了工资就偷偷接济我。林鹤，你太瘦了，要多吃点饭，否则要瘦成竹节虫了。林鹤，你能不能不要哭？我以后会赚好多钱，全都给你买好吃的。酒精上头，眼前的面孔和17年前的记忆重叠在一起。我搂着18岁严雪的肩膀，揉了揉她被晚风吹乱的头发。你自己的钱，你怕什么？听我的，提前17年享受纸醉金迷，不然等你到了35岁，你就会有加不完的班，开不完的会，推不开的应酬，还有参加不完的酒局。我说着，眼神暗淡下去，声音也越来越小。还有一个不想回去的家。最后一句严雪没听清，她开心地抱住我的腰。林鹤，未来的你终于不再受苦了，我好开心啊！把严雪送去酒店，我到家的时候已经快凌晨1点了。平时家里就我一个人，保姆阿姨走后都会把灯关好，可今天这栋空荡荡的房子竟然亮着灯。我推开门，35岁的严雪正坐在沙发上，满脸讥讽。她的手机里有今天的银行卡消费提醒，估计是因为这个才回来的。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严雪冷冷地问。我低头换鞋，出去玩了。严雪走过来，皱着眉头上下打量我，还喝酒了？我喝得有些醉了，站起身的时候身体有些摇晃，脚下一软，差点摔倒。严雪就站在离我1步远的地方，却没伸手扶我。我一个人扶着墙，缓了好久，脑袋才清醒一点。喝了，还唱歌了。
我掰着手指头一件一件的数，还逛街去游乐园吃日料，还去了水族馆。看见一条很丑的鱼，我们扮鬼脸把它吓跑了，估计他觉得我们更丑吧。哈哈哈，严雪脸色更加难看了。我从他身边绕开，往浴室的方向走。对啊，林鹤。身后的严雪语气冰冷，我脚步停顿了一下。又是这样，又是这3个字，又是这种语气，这次又要说些什么让我难受的话呢？我深吸一口气，停顿了片刻，才转身。严雪，我今天很开心，真的，我很久没有这么开心过了。所以你能不能先别跟我说话？我不想听到他用这种冷冰冰的语气喊我的名字，更不想在他那张和18岁的严雪几乎没有太大差别的脸上看到任何。怎么？严雪走上前一步，花着我的钱在外面潇洒，现在却连跟我说句话都不愿意了。我无力争辩，按了按发疼的太阳穴。严雪，不愿意的话，我以后不用你的钱了。严雪张了张嘴，好像还想说什么，但我没听，转身快步走进浴室，砰的一声关上了门。严雪气冲冲地走了。大概半小时后，我收到了林木泽发来的严雪睡着的照片，在她雪白的脖颈上分布着好几个鲜艳的吻痕。学姐今天心情好像不太好，所以又来我这了。我攥着手机，回复了一句：专门过来给我送他婚内出轨的证据吗？出轨可是分不到多少财产的，蠢货！发送，拉黑，一气呵成。之后很多天，严雪都没有再回来。再次见到她的时候，我成了被她指责出轨的过错方。严雪把照片狠狠地甩到桌子上，我低头看了一眼，照片上是我和18岁的严雪，18岁的严雪背对着镜头，一只手搭在我的肩膀上，正低着头和我说话。另一张照片有些模糊，是我们2个在吃东西。林鹤，解释一下吧。我能解释什么呢？说我遇到了18岁的你，说我想要像曾经的你对我那样，把最好的都给你，说我正在努力想办法让18岁的严雪回到她的时空，说我只是在自欺欺人，想要从她身上再次感受被爱的滋味。我不希望18岁的严雪知道关于我们的事情，我怕她会对我们的未来感到失望，甚至恐惧。我怕她在18岁的时候就不敢再去爱一个人了。良久之后，我开口，没什么好解释的，我们离婚吧。我把之前林木泽发给我的所有照片、视频、录音、文字都放在妻子面前，厌恶或者责备的表情。严雪的脸色变了变。严雪，我知道你已经对我很厌烦了，既然你已经有了新欢，那我们就好聚好散，让彼此都体面一些。除了这栋房子，其他的财产我都不要了。这么多年一直依靠你活着，也确实没什么意思。我环顾了一下这套不算豪华的房子，这是当初严雪刚工作不久贷款买的。她脑子活泛，早早的就展现出优秀的经商天赋。在别人嘲笑我是靠老婆养的废物时，是她主动站出来反击。她说她就喜欢给我花钱，后来她攒了钱买下这套房子，我们总算有了自己的家。我们在这里创造了无数美好的回忆。再后来，她事业蒸蒸日上，钱也越赚越多。当她提出要换个更大的房子时，我却舍不得离开这里了，总觉得这里跟别的地方不一样。严雪是个很厉害的女人，也很有野心。毕业没多久就靠自己在本市闯出了一片天地。创业初期整天忙得脚不沾地，终于她累倒了，躺在病床上，脸色苍白，却还是笑着对我说：林鹤，我之前说过要赚很多很多钱，全都给你。我说过的每一句话都算数，你别哭啊，我会让你过上很好的生活。以前那些苦，我们绝对不会再经历一遍了，不要害怕，未来等着我们的都是好日子。那时的他热烈而真诚地爱着我，像一团炙热的火。午夜12点，妻子严雪发来消息，今晚公司加班，不回去了。我看着林木泽1分钟前刚更新的朋友圈，心中麻木冰冷。他说了谎。照片里，严雪正坐在酒店的浴缸边，解着浴袍。她面向摄像头的脸上，是我许久没见过的温柔和娇艳。结婚8年，她出轨了。原本我还能欺骗自己，假装对她的反常一无所知。可是林木泽这个情夫格外肆无忌惮，他在朋友圈发妻子的这些私密照，已经不是1次2次了。我也能猜出来，这些东西应该仅我可见。虽然妻子早就对我表现出了厌烦，可亲眼目睹她和另一个男人亲密暧昧，我心中还是会感到阵阵刺痛。干什么呢？大作家旁边突然凑过来一张青春洋溢的脸，我连忙关掉手机，勉强露出一个笑容。没什么，垃圾短信。在林木泽第3次暗中挑衅我后，我在家里藏了个年轻女生，不是别人，是穿越而来的18岁的严雪。我看着那张既熟悉又略带青涩的脸庞，一时间恍惚。你刚刚喊我什么？大作家啊！18岁的严雪笑了笑，眉眼温柔美好。我不是一直都这么叫你吗？我这才想起来，大作家是以前严雪对我的专属称呼，可现在的她早就已经不这么喊我了。她现在只会冷冰冰地叫我林鹤。林鹤，你别没事找事好不好？林鹤，你想拿离婚威胁我？我看不敢离婚的那个人是你吧？林鹤，你一个穷写书的，现在拥有的一切不都是我给你的吗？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足？林鹤，我很忙，今晚不回家，不就是一个生日吗？礼物不是早就让人送过去了？林鹤，能不能不要再打电话烦我了？林鹤，18岁的严雪故意把尾音拖得很长，气鼓鼓地捏我的脸，我才终于从回忆中回过神。你怎么又发呆了？哦，你刚才说什么？
严雪用手指轻轻点了点我的鼻尖，那是她以前特别喜欢做的动作。我说我的事不能让未来的我，也就是35岁的严雪知道，不然我就回不去了。我笑了笑，调侃她，回不去更好，少奋斗17年，直接变成霸道女总裁。那可不行。严雪站起身，很认真地看着我，我还没等到你告白呢，还没有和你正式恋爱，没有结婚，没有婚礼，也没有看到你穿上西装的样子。17年哎，林鹤，我怎么能错过跟你在一起的17年？我看着眼前这张年轻的几乎稚嫩的面孔，一瞬间有些恍惚。从恋爱到现在，居然已经过了17年了吗？真的好久了啊，久到我都快忘记被严雪喜欢的感觉是什么样子了。林鹤，在没有找到回去的办法之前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反正那个35岁的我也忙得很，都来这么久了都没见他回过家算了。不要理他，我们去私奔好吗？我看着眼前这张笑靥如花的年轻脸庞，眼睛有些湿润。18岁的严雪热烈又明媚，那是他最爱我的年纪。我闭上眼，好，那就私奔。第二天，我带着18岁的严雪在市中心玩了一整天，在商场里买她喜欢的娃娃和我喜欢的手办，在游乐园，她拉着我把过山车和大摆锤玩了个遍。午餐吃烤肉，我把烤好的肉片剪开一块块放到她的碟子里。在水族馆，我们和小丑鱼合照，喂大海龟食物。我们去唱歌，去酒吧。我拿着严雪给我的那张很久没用过的黑卡，因为全场消费由35岁的严总买单而肆无忌惮。小雪，晚上请你住豪华总统套房好不好？真的，我们家大作家现在这么大方了。灯红酒绿的舞池中，我望着她年轻美好的脸，鼻子发酸。17、18岁的时候，我和严雪都是穷学生，我尤其穷，每天靠着馒头咸菜度日。过生日能喝上一杯暖乎乎的小米粥就已经很开心了。虽然严雪不像我一样有烂透了的原生家庭，但她毕竟也是学生，经济能力有限。那时候她是那么的爱我，总会偷偷省下零花钱为我买好吃的。18岁的严雪不买新衣服，不买化妆品，每天下课就赶着去兼职，发了工资就偷偷接济我。林鹤，你太瘦了，要多吃点饭，否则要瘦成竹节虫了。林鹤，你能不能不要哭？我以后会赚好多钱，全都给你买好吃的。酒精上头，眼前的面孔和17年前的记忆重叠在一起。我搂着18岁严雪的肩膀，揉了揉她被晚风吹乱的头发。你自己的钱，你怕什么？听我的，提前17年享受纸醉金迷，不然等你到了35岁，你就会有加不完的班，开不完的会，推不开的应酬，还有参加不完的酒局。我说着，眼神黯淡下去，声音也越来越小。还有一个不想回去的家。最后一句严雪没听清，她开心地抱住我的腰。林鹤，未来的你终于不再受苦了，我好开心啊！把严雪送去酒店，我到家的时候已经快凌晨1点了。平时家里就我一个人，保姆阿姨走后都会把灯关好，可今天这栋空荡荡的房子竟然亮着灯。我推开门，35岁的严雪正坐在沙发上，满脸讥讽。她的手机里有今天的银行卡消费提醒，估计是因为这个才回来的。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严雪冷冷地问。我低头换鞋，出去玩了。严雪走过来，皱着眉头上下打量我，还喝酒了？我喝得有些醉了，站起身的时候身体有些摇晃，脚下一软，差点摔倒。严雪就站在离我1步远的地方，却没伸手扶我。我一个人扶着墙，缓了好久，脑袋才清醒一点。喝了，还唱歌了。我掰着手指头，一件一件的数，还逛街，去游乐园吃日料，还去了水族馆。看见一条很丑的鱼，我们半鬼脸把它吓跑了。估计他觉得我们更丑吧。哈哈哈！严雪脸色更加难看了。我从他身边绕开，往浴室的方向走。对啊，我们林鹤。身后的严雪语气冰冷，我脚步停顿了一下。又是这样，又是这3个字，又是这种语气，这次又要说些什么让我难受的话呢？我深吸一口气，停顿了片刻，才转身。严雪，我今天很开心，真的，我很久没有这么开心过了。所以你能不能先别跟我说话？我不想听到他用这种冷冰冰的语气喊我的名字，更不想在他那张和18岁的严雪几乎没有太大差别的脸上看到任何。怎么？严雪走上前一步，花着我的钱在外面潇洒，现在却连跟我说句话都不愿意了。我无力争辩，按了按发疼的太阳穴。严雪，不愿意的话，我以后不用你的钱了。严雪张了张嘴，好像还想说什么，但我没听，转身快步走进浴室，砰的一声关上了门。严雪气冲冲地走了。大概半小时后，我收到了林木泽发来的严雪睡着的照片，在她雪白的脖颈上分布着好几个鲜艳的吻痕。学姐今天心情好像不太好，所以又来我这了。我攥着手机，回复了一句：专门过来给我送他婚内出轨的证据吗？出轨可是分不到多少财产的，蠢货！发送，拉黑，一气呵成。之后很多天，严雪都没有再回来。再次见到她的时候，我成了被她指责出轨的过错方。严雪把照片狠狠地甩到桌子上，我低头看了一眼，照片上是我和18岁的严雪，18岁的严雪背对着镜头，一只手搭在我的肩膀上，正低着头和我说话。另一张照片有些模糊，是我们2个在吃东西。林鹤，解释一下吧。我能解释什么呢？说我遇到了18岁的你，说我想要像曾经的你对我那样，把最好的都给你，说我正在努力想办法让18岁的严雪回到她的时空，说我只是在自欺欺人，
想要从他身上再次感受被爱的滋味。我不希望18岁的严雪知道关于我们的事情，我怕他会对我们的未来感到失望，甚至恐惧。我怕他在18岁的时候就不敢再去爱一个人了。良久之后，我开口：“没什么好解释的，我们离婚吧。”我把之前铃木泽发给我的所有照片、视频、录音、文字都放在妻子面前，厌恶或者责备的表情。严雪的脸色变了变。严雪，我知道你已经对我很厌烦了，既然你已经有了新欢，那我们就好聚好散，让彼此都体面一些。除了这栋房子，其他的财产我都不要了。这么多年一直依靠你活着，也确实没什么意思。我环顾了一下这套不算豪华的房子，这是当初严雪刚工作不久贷款买的。她脑子活泛，早早的就展现出优秀的经商天赋。在别人嘲笑我是靠老婆养的废物时，是她主动站出来反击。她说她就喜欢给我花钱，后来她攒了钱买下这套房子，我们总算有了自己的家。我们在这里创造了无数美好的回忆。再后来，她事业蒸蒸日上，钱也越赚越多。当她提出要换个更大的房子时，我却舍不得离开这里了，总觉得这里跟别的地方不一样。严雪是个很厉害的女人，也很有野心。毕业没多久就靠自己在本市闯出了一片天地。创业初期整天忙得脚不沾地，终于她累倒了，躺在病床上，脸色苍白，却还是笑着对我说：“林鹤，我之前说过要赚很多很多钱，全都给你。我说过的每一句话都算数，你别哭啊，我会让你过上很好的生活。以前那些苦，我们绝对不会再经历一遍了，不要害怕。未来等着我们的都是好日子。”那时的她热烈而真诚地爱着我，像一团炙热的火。我不知道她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变得不一样的。她越来越忙，越来越少回家。她开始忘记我们的纪念日，忘记我的生日。她渐渐会很不耐烦地对我喊：“林鹤，你能不能别找茬？”她说：“林鹤，你现在拥有的一切不都是我给你的吗？你到底在做什么？”回忆一幕幕涌上心头，我感觉心脏刺痛，深吸一口气，才继续说道：“严雪，离婚协议你找律师你定吧，我随时都可以签，也随时都可以去民政局。”严雪猛地站起来，脸色难看：“林鹤，你到底有多喜欢他？为了他要跟我离婚？他看起来比你小那么多，你以为没有了钱他还会继续喜欢你？”我抬头看着他，严雪，就算我吃馒头咸菜度日，他也是爱我的，那是他最爱我的时候。我不知道我出轨的事情是如何传出去的。和严雪结婚之后，她的事业渐渐顺利起来，生活也越来越好。在我们不再需要为钱发愁的时候，严雪说让我辞掉那份辛苦的工作，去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。她说赚钱养家是我的责任，你就负责好好爱自己就行了。于是我辞掉了高薪却忙碌的工作，成为了一名网络小说写手。我喜欢写故事，从小就喜欢，在这方面也表现出了不错的天赋。但是从小到大的家庭条件不允许我去接触这种不赚钱的爱好。在我放弃写作很久之后，严雪站在我的身后，用她的力量帮我重新拾起了那个遥不可及的梦想。我做了小说写手，在网络平台连载我的故事，更新频率不高，不收费也不接广告。这么多年完结了6本书，虽然没赚什么钱，但也积累了一些人气。出轨的事情被曝光后，小说评论区骂声一片，原本商定好的出版事宜也因此被搁置。他老婆不是某娱乐公司高层吗？收入不菲，还肯养活他，他怎么还不知足？听说他出轨对象年纪还很小呢。果然凤凰男都是贱人，避雷了，花着老婆的钱在外面包养小三。卧槽兄弟，怎么做到的？教教我呗！这种垃圾赘婿，真丢我们男人的脸。我没想到事情竟然会发酵得这么快，甚至到了无法控制的地步。我的手机号码被扒了出来，那些义愤填膺的热心网友一个接一个打电话过来问候，我疲于应付，直接关了手机。林鹤，出了这种事，怎么不见那个小女生出来维护你，哪怕是帮你解释澄清一下呢？严雪坐在沙发上，神情中带着一丝幸灾乐祸。你不是说他喜欢你，这就是他喜欢你的方式？出了事只会躲在背后让你挡枪。我没说话，他不知道，其实18岁的严雪就在他左手边不远的房间里，只隔着一道门。18岁的严雪是想站出来澄清的，但我阻止了他。我怕他的身份无法解释，我怕这个时空的严雪会发现什么不对劲的地方，我怕他回不去。可是18岁的严雪，他不能也不应该留在这里。沙发上的严雪继续说：“林鹤，你和他断绝关系，我会帮你出面澄清，告诉所有人我们夫妻关系很好，不需要别人恶意揣测什么。那天说离婚的事情，我就当没听到过。”严雪说的云淡风轻，好像他自己有多么无辜，多么宽宏大量一样。我心里一阵恶寒。严雪，我开口，我的意思是，我累了，你早就已经不是当初我爱的那个严雪了。严雪平静的神色终于变了变，你发什么疯？难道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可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出轨了，那些关于你的照片也是假的吗？严雪，你敢说你和林木泽之间是清清白白的关系吗？林鹤。严雪猛地站起来，茶几上的杯子被碰掉了，摔在地上发出清脆的响声。你到底还想要怎么样？你想净身出户，一无所有的离开我，然后去找那个什么都做不了的小女孩？30多岁的人了，你能不能现实一点？严雪吼得我耳膜发疼。过了好久，她的声音又变得轻柔。我不会再和林木泽联系了，你也不许再和那个女生联系，我们不离婚。林鹤。她抬眼看向我，到此为止吧，不要再胡闹了。事情发生的很突然，我甚至还没来得及反应过来，18岁的严雪就已经冲了出来。严雪，真正出轨的那个人，原来是你吗？18岁的严雪红了眼睛，大声质问。35岁的严雪看了看他，又把目光移到我的身上，嘴角微微上扬了一下。林鹤，原来你找了一个我的替身啊，替你个头！18岁的严雪气坏了，抓起茶几上的花瓶就砸了过去，两个女人又抓又打，都不同程度的受了伤，够了严雪。
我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是在叫谁了。他们两个同时愣了一下，我趁此机会一把抓住18岁的严雪的手臂就往外走。你受伤了，我带你去处理一下。身后35岁的严雪愣了一下，随后用不可置信的语气说道：林鹤，你还是选择他吗？我没理他，头也不回地拉着18岁的严雪夺门而出。我去药店买了一些药，坐在公园的长椅上给18岁的严雪处理伤口。18岁的严雪头发乱了，脸上也一片红肿，他们两个人都没有留情，估计那个伤的也不轻。我叹了口气，小雪，你怎么那么冲动？严雪看着我，眼泪掉了下来。谁都不能欺负你，就算是另一个时空的我自己也不行。真是的，我应该早点打他一顿的。我看着他，勉强笑了笑。你想过没有，万一事情闹大了，他知道你的身份怎么办？你回不去的话怎么办？18岁的严雪抽了抽鼻子，那就回不去了。反正他不能欺负你，我那么努力的想让你幸福快乐，他怎么敢的？怎么敢这样践踏你的真心？严雪的眼神暗淡了下来，泪水顺着下巴不停地砸下来。林鹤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未来的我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我想和你幸福的白头偕老，可我却没做到，还辜负了你，小雪。我轻轻地握住了他的手，这个时空的事情无论多糟糕，也不该由你来承担。你很好，至少我眼前的你是非常非常好的。我坐直身体，和他并排靠在公园的长椅上，抬起头就看到楼上的窗户旁，35岁的严雪正站在窗前。小雪，听话。我开口说道，别再做傻事了，你要回去啊！18岁的我真的很需要你，没有你的话，他可能都没有勇气活到现在的。我有一个烂透了的家庭，父亲赌博，母亲吸毒，听起来很不可思议，可我就是在这样的环境下长大了。5岁时，我妈因为吸毒被抓，我爸彻底对我失去了耐心，他觉得我是个累赘，整天吃喝浪费他的钱，于是就把我丢到了荒郊野外。那时候雪下得好大好大，我不知道我一个小孩是怎么深一脚浅一脚走回去的，只记得第二天我爸准备出门，在门外看到我时那个厌恶的眼神，我还是留了下来，靠努力做家务来讨好我爸。后来我爸把家产都要赌光了，他就不准我继续上学，但是因为是义务教育，加上我成绩还可以，街道办的干事和学校老师来干涉过几次，我爸才勉强让我继续读书。后来读了高中，我承诺绝不再花他1分钱之后，才勉强被允许继续上学。因为我家庭条件特殊，又有国家政策，就申请了学费补助。这虽然让我的生活轻松一些，但生活费依旧是一笔不小的开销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，一日3餐只能吃馒头咸菜。那时候严雪是我的同桌，一开始她偷偷给我塞面包牛奶，还有一些能充饥的小零食。后来她找借口和我一起去食堂吃饭，每次都说自己饭买多了吃不下，叫我帮她解决。再后来她就直接买2份饭了。我当然知道她的心思，严雪对我的好从不掩饰，更是毫无保留，那是我的生命里第一次感受到被爱的感觉。等考上大学，再慢慢把这些都还给她吧。在偷偷记下严雪的高考志愿的时候，我是这样想的，收到大学录取通知书那天，刚好是我18岁的生日，我爸破天荒的给我煮了长寿面，里面竟然还握着一个鸡蛋。我以为是因为我考上了好大学，他觉得很骄傲，终于对我有所改观了。我高兴极了，高兴到完全没有防备，没有对那碗长寿面起疑心，全部都吃了下去，连汤都没剩，真好吃啊！原来家里的面是这个味道。之后的记忆全部停留在唇齿留香的面条里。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我已经被五花大绑卖到了一个破旧小诊所里，我才知道我爸穷困潦倒，却依然幻想着下一把肯定能把钱赢回来。他没有女儿可以换彩礼，就答应了黑诊所的人，允许他们摘掉我一个肾。躺在床上，看着医生的手术刀越来越近时，我心中是说不出的绝望。我以为我要死了，可严雪却突然带着一帮警察出现，救下了我。我爸因为参与倒卖人体器官被抓了起来。那天晚上，就在我家门口那盏昏黄的路灯下，严雪抱着我，安慰了我好久好久。她说：“没事的，林鹤，我带你离开这里，以后我来保护你好不好？”她说：“你不要害怕。”我一直都在你身边。18岁的严雪非常努力的想要拯救我，想要把我拉到她身边，她就像是我灰暗人生中的唯一光亮，慷慨的照在我身上。我怎么可能不爱18岁的严雪？我爱她胜过生命。可是17年后，35岁的严雪身边有了别人，这束光再也不属于我了。我喜欢一个人，从高一就开始了。那时候的他瘦弱、苍白、阴郁，看起来就像救赎文中的凄惨男主。可我并不是无私的小太阳女主。同学们都说他爸爸是个赌狗，他妈妈吸毒，他肯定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一开始我其实并不敢靠近他，直到有次上课正值生理期，我不小心弄脏了裤子。吃饭的时候，朋友们陆陆续续跑出教室，只有我尴尬地坐在凳子上，不敢起来。当时那么多人，没有一个人察觉我的窘迫，直到教室就剩我一个人。我咬咬牙，准备跑回寝室换掉裤子的时候，林鹤回来了。当时高一刚开学，学校里没有空调，热得要死，大家的衣服都是越薄越好。可他却不知从哪找来一件外套，气喘吁吁地递给了我。少年脸上淌着晶莹的汗珠，砸在我手背上，烫得我心头发颤。我想他一定是个很温柔的人。后来随着和他关系亲近，我越来越理解他的痛苦。林鹤是一个很缺爱的人，由于童年经历，他身体一直不好，被不经意触碰时常常应激，我好心疼。
想好好保护他，我变着法的兼职，给他补身体。他说我笨，说哪有女生这么倒贴男生的。可是我乐意。再后来，他在我的影响下渐渐开朗，我们顺理成章的交往结婚。但遗憾的是，因为我自己的身体原因，我们一直没能有个孩子。我很喜欢孩子，和他一起做了几次试管婴儿，都失败了。那段时间，我虽然表面上什么都没说，但夜夜失眠，格外痛苦。我怕他责怪我，怕万一我死得比他早，他身边没人陪伴了。相爱多年，我早就养成了事事为他考虑的习惯，可从那天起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一看到他那张脸，我就控制不住地感到压抑和暴躁。我开始尽量避免和他的相处。半年前，我们公司签了一个很像他的男生，叫林木泽。刚见面时，他还有些局促，偶尔直视我时，那双眼睛干净漂亮，黑白分明。我突然想起很多年前的林鹤，他也是这样看着我。不同的是，那时候林鹤的眼睛里是实实在在的消沉和悲伤。我那时候想，我一定要保护好林木泽，谁都不能欺负他。我渐渐很少回家了。我没有讨厌林鹤，只是莫名其妙的会把所有不好的情绪都带给他，好像笃定了无论发生什么，他都会一直爱我，依赖我一样。毕竟这世界上没人会比我更爱他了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发现他认识了一个年轻女孩，林鹤和那个女孩在一起。他说他很开心，他说他很久没有这么开心过了。我突然就有些害怕，可害怕之余，更多的是气愤，好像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正在被人抢夺着离开我的身体。我没想到他竟然真的会提出离婚，为了一个刚认识不久的女生。我开始后悔了，我这才想起来，我应该挽留他的，可林鹤不愿意了。那个女孩长得和我年轻的时候很像，起初我还有些得意，我想她一定是在乎我的，不然她怎么会找一个和我年轻时有几分相似的替身呢？可是当我在窗边看着她很小心地给那个女孩擦拭伤口的时候，我才猛然发觉，我好像是想错了。林鹤，你不要我了吗？是严雪，我不要你了。林鹤他不要我了，我不知道我们之间怎么会变成这样。明明那么多黑暗的日子，我们都一起走过来了。我不相信，不相信，一起走了那么远的路，以后真的就不能再同行了。那天晚上，我再次见到了那个女孩，她主动过来找我，客套又疏离。我们坐在路边，天已经黑了下来，公园的道路上没有什么人，只有偶尔路过的几对情侣。她给我讲了她和一个很喜欢的人的故事，都是一些平平淡淡的小事，可她说的时候，脸上却带着无法掩饰的笑容。可是她过得不好。那个女孩说，你知道吗，严雪，得知她过得不好，我心脏那里就好像空了一块，怎么填都填不满。我知道，我怎么会不知道？严雪，我很努力了，可来到这里，我才发现世事难料且无常，我无力改变什么。我想你也一样，未来还有几十年的路要走，现在的你已经不能再陪他了。那天晚上，我在离婚协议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，林鹤，再见，我的爱人。